欢迎回到毛之音，嗨，大家好，我是 Hugh。Hello， 我是兽医师 Josh。Hello， 大家好，我是兽医师吴欣怡。在动物医院小故事这个系列，我们邀请到了吴欣怡兽医师来跟我们一起合作，每集透过兽医院发生的小故事，带出延伸的疾病介绍及提供相关正确的卫教资讯。我们今天要聊的是一个又是你们兽医们前几名的会来看诊的东西吧，就是咳嗽。对，真的超长。今天我的宠物咳嗽了怎么办？这样子有吗？很长吗？两位医师？很长，这也是每天都会遇到的。咳嗽真的就一定是生病吗？还是其实咳嗽也不一定，有可能就是人类咳嗽就一定生病吗？好像是齁。没有啊，我有时候半夜觉得好干的，我也会咳嗽啊。所以动物也有季节性，或者是因为环境的偶发性的意思吗？我觉得南加，因为我住南加嘛，南加特别是因为这边空气非常的干，然后到了冬天会更干。我们冬天空气湿度大概是20%，所以非常的干。然后再加上有时候会有风吹沙，就会沙尘暴，所以又干然后又沙尘暴的状态下，真的会咳嗽，会不舒服。我本人也会，而且所以我睡觉的时候旁边都要准备水，因为我有时候是真的会咳醒。对，然后我房间有加湿器，然后也有空气清新器，所以只要冬天湿气太低，然后又那个沙尘暴的时候，就一定要门窗关很紧，然后两个都要开，我才不会半夜咳起来。现在是讲你本人，那是我本人。动物也是在南加州也是，其实对有一样的状态。狗狗冬天也有一样的状况，对。然后狗狗还蛮常因为就是跟我一样，就是干燥，然后喉咙痒，然后咳嗽。然后这些狗狗通常来，我们也还是会做基本的检查嘛，因为不确定是不是真的只是因为空气的问题，所以会做血检啊，做 X 光检查、理学检查，然后都也会问诊，最重要就是问有没有旅游史，有没有去心丝虫多的地方，或是最近有去住宿啊，有去美容院啊，有去狗公园啊，或者去别的狗狗，就是很多狗狗会聚集的地方。如果都没有的话，然后所有检查也都没事，理学检查、健检、血检、X 光都没有问题，然后狗狗咳嗽问题的话，还是咳嗽的话，我们通常都会建议用看那个加湿器跟空气清新机。然后很多时候他们就再也没有来回诊了。很多时候是有可能有改善的。就对啊，就是没有我没有来回诊的意思就是搞改善的对，因为再次看到他们可能就是半年后健检，或是可能几个月后来打疫苗，他们又出现了，说上次咳嗽怎么样？说好啦，没事啦。对。所以刚刚这个问题其实带入了我们等一下可能会聊到很多内容，但是所以前提是你家的宠物有可能咳嗽不是因为生病，但就是前提是要先让兽医师排除各种可能，做完各种检查之后才有可能真的是因为环境或者是气候的意思咯。对，因为我自己知道我今天是感冒咳嗽，或是还是我只是喉咙痒咳嗽啊，我分辨得出来。可是我今天看一只狗狗很难看出来它到底是什么原因咳嗽。金龙有时候会吃零食吃太快，然后给丢也会咳嗽，但它就是卡到，然后把那个吐出来，然后再吃进去就不咳了，因为它吃掉了。它3不5时也是会就突然咳2声，然后之后又没了，那种就还好。对，我也不知道它为什么会那样咳。那我想问吴医师有什么可能会造成咳嗽的疾病？超多我自己在台湾，因为台湾一样就是跟品种会有关系，所以小狗的话，如果它是什么流浪小狗，什么刚从宠物店买回来的小狗，那常见的可能就是犬舍咳 canine cough 这样。那它是一种在群聚小狗里面可能会有一些病原的感染，一些细菌啊，一些什么东西的。这有点像那个一群幼稚园小朋友很容易一个人咳，大家一起咳这样。所以小狗有一些好发的一些呼吸道病原，那可以引起咳嗽，这是一个常见。第二个就是病毒类的也会，那以前很常见就是犬瘟热的小狗也会有咳嗽。那犬瘟热现在在都市里其实已经很少见了，因为这是一个疫苗可以控制的很好的疾病，所以目前如果城市里的狗都有打疫苗，我已经很多年没看过犬瘟热了。然后如果是中老年的狗狗又是另外一种类型，它可能也许是心脏病，它可能有气管塌陷，它可能有支气管发炎，它可能因为怎么了肺发炎，那也都会咳嗽。那如果是老年动物的话，那也有可能它什么，比方说胸腔里有异常的东西，譬如说遗憾的它有肿瘤，或者是在某一些地区它可能有一些特殊的一些流行疾病，譬如说心丝虫，譬如说肺虫，譬如说霉菌感染，它也可以引起咳嗽。
所以其实会引起从气管、支气管，然后肺脏，然后甚至心脏，就是这一系列相关的地方，这些本来应该相关的器官结构，它如果出现一些问题的时候，它都可能会有咳嗽。所以是咳嗽原因超级多。那要怎么知道什么个原因咳嗽啊？一般通常我们最重要的就是一个，当然蛮重要，就是狗狗的年纪啊，狗狗的品种，狗狗的咳嗽的病史，它咳多久了，什么时候会咳，然后跟力学检查，就是所谓听诊，然后初步检查大概会有个方向。譬如说，这只狗以前它3岁，还是一只中型黑犬，它从来就不咳嗽的。主人有一天说：“我昨天喂了它吃一碗鸡骨头之后，它开始怎么有一点这样子讲，那可能是不是东西噎到？那就有可能。可如果今天是一只15岁的马尔济斯，老马尔济斯，然后医生听诊，哇，那个心脏音超大声，那它咳嗽很可能就跟心脏有关系。那或者是如果今天有一只狗狗，它根本就是住工厂的。”整天都是被拴在外面，然后主人都没有做任何的预防，就开始怎么开始5、6岁开始有一些咳嗽状况，那他有机会是因为其实心丝虫感染造成咳嗽，所以初步大概会有一个可能性的一些排列，那医生就会看状况去选择相对应的检查。所以一般跟咳嗽比较有关的检查，包括说在台湾的话啦，心丝虫检查是一定要做，要确定有没有心丝虫。第二个就是X 光的检查是蛮重要的，所以X 光检查做完，那可能医生也许会看情形有没有需要加做其他的，比方说超音波检查，或甚至有一些狗狗需要被做到支气管冲洗液的检查，那甚至更严重，也许也会建议去做电脑断层都有可能。那这检查做完，大概就会知道说，是什么原因引起咳嗽，那需要什么样的治疗，什么样的药物。猫咪会咳嗽吗？会，但猫咪的咳嗽很特别，猫咪的咳嗽跟狗的咳嗽跟人比较像，但是猫咪的咳嗽很像要吐，那个动作其实很像要吐，所以以前啊，20几年前最痛苦就是问这个，问半天，主人就一直跟你说在吐，所以医生就只能以为他的主诉是吐，所以一切的治疗都是朝向消化道治疗，殊不知那其实是一个咳嗽，所以其实咳嗽是呼吸道的事情嘛。那后来近几年，因为智慧型手机真的是兽医的最大的好朋友里程碑，对兽医的一个很大的进步，就是因为很多主人可以录下来给兽医师看，所以当他录下来的时候，医生就大概比较可以区别说，这是咳嗽，还是这是打喷嚏，还是这 reverse sneezing， 还是这个真的是在吐，那可以节省很多一些猜测的时间。不过我也遇过有个主人跟我说，我的狗这样子，医生这样是怎么了哈？它是一只狗，然后他就录一段，就是很典型的咳嗽。然后我说，这是咳嗽哦，他这样很久了吗？这个咳嗽可能要做一些检查。哈，这是咳嗽吗？我说对，是咳嗽。这不是咳嗽吧？我说这是咳嗽。可是这不是咳嗽吧？我说这就是咳嗽啊！为什么鬼打墙？对，你影片都给我，这是他想象的狗的咳嗽不是长这样，所以他不愿意相信在他眼前这个影片就是他的狗在咳嗽，这个他也是有点累，要说服他这就是咳嗽。所以刚刚吴医师讲到说就是猫咪的咳嗽人类可能比较看不出来，那要怎么有没有办法具体化或形容给听众知道，就是要怎么判断它是咳嗽还是想吐？猫咪的话这拍下来让兽医师看哦，所以真的很当然如果他想吐的话，等他吐出一大段食物的话，一大滩食物那都是吐啊，对啊。可是有时候主人说他好像作呕，但其实不是，通常如果作呕的那动作的话，就是他绝大多数咳嗽的时候，猫咪是会类似趴着，上半身通常是会低下来，然后前脚就是正趴的姿势，然后会脖子会向前伸，所以就这样子，然后像很想吐，但通常都没有东西，所以跟真正要吐有点不太一样。那如果是呕吐的话，你主人通常看到会是几乎是一模一样的动作，可是胃会比较大起伏，腹部会很用力的起伏，然后最后就吐出一大滩东西。所以有吐出一大滩东西的话，那当然就是呕吐。可是咳嗽的话，可能就是做完这个动作这样子，然后就结束就没了。对，可是一样偶尔会遇到一个很难分，因为我们也遇过说，最后他有咳出一小滩气管的一些分泌物，就类似痰。大多数的猫咪在咳嗽的时候，如果分泌物它们吞下，它们是咳到口腔吞下去。可是偶尔会有真的有一小滩东西在地板上，你可能就看到。所以如果这就不是很好区分，其实最容易就是影片让兽医师看这样子。那现在其实
这个大概最近这几年，因为大家都你知道大家都会上传影片嘛，所以其实现在是连续主都大概知道说哦，这种原来这个东西叫咳嗽，这个东西叫呕吐，就其实大家是越来越厉害。然后或者是说，就算不厉害，大家也都知道说要录影片，让兽医师参考判断。我觉得刚刚吴医师形容的还不错，好像有略懂，可以想象那个画面了，可以想象有那个具象化的感觉了，就是看他肚子有没有跟着动，可能是一个判断指标。对啊，只是你有时候一看到的时候会紧张，会忘记，所以其实最简单就是影片。现在大家录都很厉害，记得要录这样子。对、啊，如果觉得它怪怪的话，记得录下来比较保险。你到底是什么啊？这样不是很确定，那就是录音。所以狗狗的应该就很好辨别吧？狗狗的咳嗽就是咳嗽，人咳嗽的声音比较响，就是这样子。对。那因为狗的咳嗽比较普遍啊，所以大家也知道。我会被问咳嗽、喷嚏跟逆向喷嚏的差别。会啊，你会被问吗？当然会，这也是逆向喷嚏也是一个有点难学。逆向喷嚏打喷嚏，因为我觉得这个最麻烦就是中文翻译。因为中文翻译翻的实在是很奇怪，因为它是照英文直接翻过来，因为英文是 reverse sneezing 嘛，对，所以你要讲倒打喷嚏，其实第一次听到主人会完全没办法知道这是什么东西，对啊，因为人好像没有在讲倒打喷嚏这件事情，人不会啊，对啊，所以这不是个生活中常见的名词，所以打喷嚏是你的呼吸系统，就是你的鼻腔有一些，比如说刺激或有一些防御性机制，它要很快速把气体喷出去，它就会咻这样子，它就把东西喷出去。那倒打喷嚏其实是个反向，它是很快速、很急促的把气体吸进来，所以它就会出现这样的动作。对，所以会有个声音是，那每一只狗表现的声音大小，像是米格鲁超大声，然后如果是吉娃娃或者是贵宾，可能相对没那么大声。然后有一些狗是很急促，会这样子，可是有一些狗就是很慢，所以每一只狗表现形态也会有点不一样。那为什么会有逆向喷嚏？逆向喷嚏原因好多就是绝大多数都是无害的，就是它有时候不知道为什么，有时候有一些，譬如跟刚刚讲的米格鲁，就是米格鲁几乎每只都有，他们就是在某个时间点不知道干嘛，它就突然开始狗。那有一些假说是因为有一些，比方说空气刺激因子啊，有一些气温上的变化啊，有一些粉尘啊，这是比较无关紧要，比较没关系。可是有时候是因为它的咽喉有一些疾病，比方息肉啊、发炎啊、病原啊，东西跑进去啊什么的，然后偶尔也会有比较严重了，譬如说一样没有长肿瘤，那边有一些感染，然后让那边的结构出问题，那可能就会有一些逆向喷嚏。之前我有一个客人，就是有一只狗，它就是从小到大都没有逆向喷嚏的狗，突然有一天发生很严重的逆向喷嚏，有时候真的是有原因的。然后它以前从来就没有过，那突然有一天开始很严重，非常严重，严重到它主人录影可以录到快30分钟，哇，这是很夸张，这绝对不寻常。然后合并同时开始怎么有流鼻涕这些，就最后，它居然是鼻腔里面有霉菌感染。对，霉菌感染在加州是不是很多啊？应该很多吧？很少。我以为加州很多，很少。南加太干了，太长不出霉菌。对，像佛罗里达应该很多，就是比较潮湿的地方应该很多。可是像台湾，鼻腔霉菌感染相对不常见。我可以问什么霉菌吗？Aspergillus 就是曲菌，对，这是常见的。所以在台湾的话，这个有时候不见得是第一个你想得到的。这个因为相对罕见的，所以一开始大家想说啊，应该是感冒啦，应该是什么鼻炎、鼻腔细菌感染啊、过敏啊什么什么的，就是怎么治都治不好，最后去做电脑断层，去做了一些进阶的检查，还发现哇，竟然是霉菌感染。那这是一个，然后也有一些狗是一样，就开始一检查，哇，里面是肿瘤这样。对，所以轻微的，如果你这只主人说他从小就会，几个月就会看到一次，好像也都没怎么样，从以前开始养它就会，现在7、8岁差不多，那通常我们就不担心，这对这只狗来讲可能是一个常态。可是，一样刚刚强调，就是突然间它本来1-2下30秒、20秒就结束，它现在突然变得很长，或者是本来从来都没有过这个事情，它变得很频繁，开始出现这个状况，那可能就是一些需要治疗或需要检查的事情。我想要问一个又是私人的问题，我不确定你们有办法回答，但我还是想问，就是
刚刚说咳嗽有可能是上呼吸道造成的咳嗽，那狗狗的没有咳嗽的话，可以上呼吸道，可以下呼吸道。上下呼吸的对。对，整个呼吸道都有机会。对对，我的意思是指就是跟呼吸道有关系，可造成的咳嗽。那我想要问的是，因为人类啊，我之前的经验啊，我忘记之前是 COVID 还是流感，反正就是咳嗽是最难好的，狗狗的也就是动物的也是吗？看哪一种咳嗽如果是呼吸道疾病的话呢？对，你要看哪种疾病哦。它如果今天是一些可被治愈的，比方说它 Kennel 它是幼犬，然后被什么小时候被感染一些细菌性病原，它如果被检查，然后准确用药，它是有机会被治好，就治好之后再也没咳嗽了。可是它如果今天反过来说，它是一个无法移除的致病因子，譬如说他家有个老烟枪。这超难的，这个我们很常遇到，就是已经是什么中年、老年的贵宾、博美，就本身就已经是很容易有咳嗽问题的狗狗，然后他家人就是超爱抽烟，一进来就抱着狗，全身都是烟味的那一种，这种几乎是你那时候看到第一眼就知道这个大概治不好了，因为主人是不可能为了它戒烟。我职业这么久，从来没有一个主人为了狗戒烟成功的，都没有。他们然后他都会说我在外面抽啊，然后我就说。你走进来我都闻得到，你觉得你狗闻不到吗？就是你知道抽烟的人身上就有个烟味嘛，所以二手烟其实对动物是绝对有影响的，主人都觉得没影响，说人都有影响，你怎么会觉得狗没影响呢？然后就这好像是个迷思因为有时候我们不是常在卫教说宠物对一些香氛啊或什么精油啊或者是一些浓厚的味道是对它没有影响的，但人类却会觉得香烟没差。他们是逃避啦，老烟枪都不承认自己的烟会害死别人，这样。对，然后那些狗跟猫都超严重的。我们常常就是我通常问诊，通常都是看诊，我都是门诊的时候是先问诊嘛，都先不碰主人，都先不碰动物，先问诊。那假如有时候是主人就是身上，有时候会发现是主人身上有很浓的香水，然后再带着一点点烟味。然后这时候就知道，你开始摸动物就会闻到很浓的烟味了，因为烟味都在动物身上。很长这样，然后动物上就是浓厚的烟味。对，你这时候咳嗽就是很挑战。我其实是会直接跟主人讲，有些兽医师是当下也很尴尬的，因为有些主人其实会生气，讲不得这样。因为想说我来看诊，你干嘛讲我？你害他咳嗽的对啊，我是模仿一下就是一般主人的想法啦，就是说他咳嗽关我屁事，他咳我抽我的烟。对啊，但是我们要告诉大家是有关联的，是有关你的事的。对啊，可是这个就这一类型的真的你还是另请高明吧，晓得我治不好你这样。或者是他可能可以控制，可是他用相对比较高剂量或比较多的药物，他比较没有办法说可以停药这样子。对，所以你说刚刚咳嗽说治不治得好，要看病因。没有，我无疑是回答另外一个面向的问题，但我刚刚其实想要表达，我就是人类咳嗽的时候，真的是我觉得感冒症状里面最痛苦的一个，就是那咳到肺都要跑出来了，然后就是你到底什么时候要好啊？你到底什么时候要不咳啊？咳真的好痛苦哦。对啊，狗咳嗽也是啊，就狗睡不好，主人睡不好，然后主人听了很心疼，所以慢性咳嗽的时候真的是很彼此都很难过啦，听了都很难过。对啊。我以前听过一个美国来中科医师、心脏科医师演讲，然后就有人举手，因为台湾狗咳嗽太多了，就问他说：“什么药都给了，该给都给了，他还是一直咳怎么办？”其实目前天哪，没有魔法可以让它不见。有一些慢性咳嗽，它就 forever 都会在。然后那个老师超好笑，那因为是兽医师研讨会啦，所以医生对医生可以直接讲得那么直白。那是权威哦，心脏科权威，他直接说。就是叫主人跟他分床睡就好了，分房睡就好了，不要听到就好了。意思就是不要听到，就它就是会发生，你怎么给药，它就是没有办法不见。所以最好的方法就是他们分开睡觉，互相安好，各自安好。在台湾不可能，这在台湾你讲这种话，你会被客诉。在美国不会吗？第二个就是这只狗如果就是在主人床上睡觉的，基本上它已经这么多年了，你是不可能把它。换地方，对，很难改变，这个很困难。对，这是有点半说笑的状态。习惯了。我觉得在美国也是要看家庭，因为有些人也是跟狗一起睡啊，但有些人也是狗狗睡笼子里啊。像我们家经常就是睡笼子里啊，就是也是要看家里怎么教啊。对啊，所以睡床上不是不行啦，可是当它造成一些困扰的时候，你真的就比较麻烦一点。
对，所以有些咳嗽很遗憾，就是对它会永远伴随这只狗这样。那气管塌陷可以治愈吗？你刚刚讲了上下呼吸道，讲了卷舌咳，那气管塌陷嘞？不行，气管塌陷通常在它可以控制。气管塌陷其实在台湾啊，蛮多时候减肥会好很多。有一些气管塌陷狗同时又很胖，它其实如果减重成功，咳嗽会好非常多。等一下我们先倒退一步，什么是气管塌陷？气管塌陷其实是在气管啊，气管就是从你的咽喉把空气送到你的胸腔的一根管子，叫气管。那这个管子很特别，它长得有一点像那个你知道洗衣机的排水管，对不对？软软的，然后一圈一圈，对不对？气管就长得像那样，只是气管的这个一圈一圈，它不是一整圈，它是一个 C， 它是个倒 C， 所以等于这个 C 是个我们叫气管软骨，它是一个气管的下面大概3/4吧，有这个 C 环。可是气管的最上面等于就是个薄膜而已，所以气管塌陷是说在这些狗狗因为某一些原因，也许是因为老化退化，也许是因为品种的关系，它这个会塌掉，它撑不出一个圆形，上面的薄膜往下塌，那塌的越多，这个气管的截面积就越小，那可以理解吗？本来是一个正圆，几乎正圆，那有点塌的话可能是也许是3/4圆，它更塌，它塌到完全变成一条缝而已，所以你进气量就变得很小，从满月变上弦月。对，这个论点非常好，对，就是这个意思。哇，我好棒，我被称赞了，好开心，跟一个好棒棒，我认真听。对，所以当它很严重的时候，它进气量就会变得非常的狭小，所以狗咳嗽，那越咳其实就会越严重，因为它瞬间咳嗽会是一个你知道吗？是个压力，所以它会让气管变成扁掉，所以这些狗狗就变恶性循环。越咳越严重，越严重越咳，那久而久之甚至会咳到有些很严重的气管塌陷狗狗在严重发作的时候，甚至会瞬间什么吸不到气，甚至窒息。所以这一类型的狗就会生活品质上当然就很不好。那反过来讲，因为比较遗憾，它是结构上的问题，所以药物可以控制，但是它不能痊愈。所以一般就是比方说减肥啊，不要让狗很兴奋啊。像吉娃娃就因为很爱生气、很爱叫、很激动。它可能有这个问题就会更严重，所以避免让狗很激动兴奋过度的过嗨这样。那有时候药物可以减缓咳嗽状况，可是万一说哇医生他就是真的太严重了，怎么调药就是没办法控制下来，他可能需要去做的是去放气管支架。气管支架就是一个有点金属的一个管状的网状物，就可以把气管撑开这样子。那通常手术当然手术这个有一些技术性难度啦，那做完之后狗狗瞬间就可以得到很好的呼吸，这样子就比较不会咳。但是气管支架不是个完美的治疗，因为它毕竟是一个外来放进去的东西，所以比较遗憾，它通常可能它第一个它可能会滑动啊，跑去不该跑的地方啊，引起一些过敏排斥啊，甚至有一些狗会因为装了反而刺激更咳。那有一些狗也是刚装完的1-2年很完美，然后第2年、第3年、第4年又开始变不好。对，所以这些治疗都是可能可以对它有帮助，但都没有办法完全的根治这个疾病，所以气管塌陷是没办法根治的。我主管的狗，它就是3-5年前吧，她是一只马尔济斯的小女生，然后约克夏讲错了，她是一只约克夏的小女生，然后15、16岁了，然后她也是10岁的时候左右去做第一次气管支架，她也是咳得很严重，然后今年年初又去再做了第2次。对啊，所以很麻烦。而且气管支架在台湾就是其实蛮贵的，因为它耗材很麻烦，你要进口，然后你知道狗狗尺寸大小不一样嘛，所以你要特别多大多小的狗，你要放的size 或什么的就都不太一样，所以不是个什么到处都有的东西，这并不是个每医院都可以做啊。要准备的耗材要很多，而且在医疗上面其实不到最理想，其实当然可以内科药物，如果能够一些药物可以慢性控制到很不错，当然不用做到这个手术最好。对啊，通常是不得不的时候会做这个手术。癌症就是胸腔里面有异常的肿块造成的咳嗽，其实也蛮多的。可是啊，它到底是不是肿瘤，真的需要做检查才知道。所以我觉得有时候啊，如果已经什么狗已经18岁了，看到胸腔有一个团块，突然觉得不要再搞它了，我完全可以理解，而且我也接受，就尊重这个选择。可是我今天狗只有8岁，它胸腔有颗东西，
我觉得可能真的需要做进一步检查厘清它到底是不是可以治疗的。因为肿块分很多种，肿块不一定是癌症，所以有时候它是个可以被治好的东西。譬如说我们偶尔会发现那个 hiatal hernia，hiatal hernia 就是一种疝气，一种从结构上的异常，然后造成说你的胃往前突到你的肺胸腔里面去。因为大家知道疝气的定义是什么吗？你知道什么是疝气吗？那个什么东西没有跑去该跑去的位置。疝气比较简单的讲法就是从一个结构从一个空间跑到另外一个空间叫疝气，它不应该进到另外一个空间，就要进到另外一个空间。我好像算对 50% 吧。对，简单说是这样。所以hiatal hernia这一类型疝气会让 X 光上乍看你误以为它是个肿瘤，可是它完全是可以有机会被治好的。这是一个。第二个就是纵使它是肿瘤，有一类型的肿瘤是可以手术切掉，然后后面还可以有很不错很长一段时间，它是可以被控制一段时间的。然后第三个就是还有一些你会误以为是肿瘤，结果其实它比方说它可能是霉菌感染，它可以长得像肿瘤，它可能是什么某一些寄生虫感染，它可以长得像肿瘤，甚至有一些是什么肉芽肿，或是一些细菌感染，它可能在里面形成一些肺里面的一些 abscess， 它可能影像上乍看也会以为像肿瘤。所以这几个疾病都是有机会可以被治疗，那也比较遗憾，如果没有被治疗根治，它可能也可以被控制，就是它后续没有主人想象中的那么差。那如果主人第一时间就把它当成是这不有医啊，这要死了，那就不理它，其实是有点误判加可惜啦。所以我是蛮鼓励说，如果这动物其实身体状况并不错，但年纪并不是到非常非常大，什么不能麻醉不能做进阶检查的话，我其实觉得是需要去做进一步检查，确定它是什么东西，我们再来讨论说到底要不要做后续的治疗。理想是这样，对。只是比较遗憾，就是胸腔里的检查通常都比较困难一点点。一般的家医科诊所能做检查，大概就是抽血X 光、超音波。可是有一些胸腔里的问题，它可能会需要做到电脑断层，它可能会需要做穿刺采样，它可能会需要做到支气管的冲洗检查。那这些检查就是都是需要麻醉才能检查的，所以当然花费上或者风险上都还是有一定的负担。所以刚刚讲的这些其实都是会有可能造成咳嗽的，所以去做影像，因为第一步一定是照 X 光嘛，就会看到可能有团块，可这些团块不代表它就是肺癌，就要听就是医生说的话去做下一步检查，去确定这个咳嗽的主因，这个团块到底是什么东西，才知道下一步要怎么做。所以咳嗽可大可小，可轻可重。好像这个标题好像我不能用，因为好像之前某个疾病也用过，好多疾病都是，所有的疾病都是可大可小，所有疾病都是轻可重，上吐下泻啦，打喷嚏啦，咳嗽啦，所以这又是一个叫什么你们兽医常见的几个疾病之一，所以金融也常常有这样的状态吗？超常，因为金融它是个高社交型的高需求宝宝，然后它社交需求也很高，所以我们家就只有他一只狗嘛，所以他刚来的时候才6个月大而已，所以他那时候精力超级旺盛，所以是8个月吧？8个月大，他来是8个月大，然后那时候就后来发现他需要去 daycare， 对，然后他因为就是还蛮常去 daycare 的嘛，所以他去 daycare 的时候好几次，2-3次了吧，就感染犬舍科，很衰吧？你怎么知道他感染犬舍科？因为我是他爸因为我是他兽医啊，我换一个角色，因为我是他兽医啊，对啊，就带到医院去做检查啦，然后就是吃药，已经2 round 已经发生2 round 了，然后而且我是帮他半年就打一次那个疫苗好乖哦，而且他全部什么都打。那个犬流感也打，然后莱姆病也打，然后沟端类腺体也打，该打通通都打。你们在美国还是都打好了？美国这么多可怕的东西。对啊，而且它又这么长，就是outdoor 的狗，对啊。我们未来也是打算带它去 outdoor， 对啊，它还蛮去公园的，蛮常去公园的。我们未来也打算带它去爬山，对啊，所以这些都是打好打满。然后上呼吸道感染疾病也是打好打满。所以这也算是一个那个给大家参考啊，就是高需求宝宝就是代表它有高风险的状态，所以就是疫苗要打好打满比较保险的意思。对啊，那比较痛苦的是它只要咳嗽就不能去安亲班，就要自己顾。
这个跟一般的普罗大众的家长有一样的想法哦。刚刚吴医师一开始也有提到，就是人类的安亲班幼儿园也是很常就是疾病的温床，有什么流行性疾病都是从幼儿班开始，然后所有的幼儿班就要停课，然后就换家长，家长再带去公司，公司再传给其他的同事，都是这样循环的。所以真的，所以不要带狗去宠物展，拜托拜托。生物的世界都是一样的，大家都是要避免高风险。对啊，去完宠物展回来，我们就觉得好烦哦。为什么上吐下泻，上吐下泻。为什么你们要带猫去宠物展？我真不懂哎。我们上礼拜尿不出来，尿不出来。对，上礼拜台湾有一个就是大型研讨会，3天这样，我上3天课好累，我快累死了。然后楼上在上课，楼下就是宠物展，那是猫的宠物展，一堆人带猫来逛宠物展，我真的是不懂为什么。但猫主人真的真心爱这件事情，可能是个炫耀吧，可能是个猫剧，我也不知道什么心情。反正只要宠物展之后，就各大医院就会开始有昨天去了宠物展啊，是吃包然后拉肚子昨天去完宠物展之后回来他就怪怪的都躲起来昨天去完宠物展之后他今天好像尿怎么有点尿比较少，变得好像到处乱尿尿，反正什么事都有了。还好美国不要去宠物展，没有吗？没有哦，1年1次而已。然后而且就是宠物展去的人其实不多。对啊，因为宠物展是比较，它虽然空间很大，但它就是个密闭空间，而且你瞬间很多狗猫在里面，其实高密度，然后其实就很容易有一些状况，或是 stress 狗会对动物其实是个非常大的一个影响。诱因。对啊，大家自己去买就好了，好不好？不要带狗去，不要带猫去。对，就是有一些狗其实它是吞东西卡到，它卡在食道，可是食道就在气管隔壁，所以当它卡的东西很大的时候，它的主诉可能是咳嗽。你一时不察就会误以为它是咳嗽，而没有发现它是个东西卡在它的食道。所以有这个问诊应该是有机会问出来，因为这种通常都是发生的非常突然，所以就会说他刚刚突然开始一直咳，他以前从来没有咳，他会咳很用力，咳得很这样子很用力，然后常常的咳嗽会是白色泡泡，然后在那个事件之后狗就不吃饭了。可是通常如果像这样的话，你觉得主人兽医师心里这样就我们就会有警觉说不太对，可能不太寻常，那这时候 X 光片就是个非常非常重要的检查。但当然啦，如果这个主人就是坚决拒绝不要死都不肯拍 X 光片，那就比较遗憾了，我们可能只能开咳嗽药给他吃了。但是这种状况开咳嗽药是不会好的吧？当然是不会好啊，绝对不会好啊。对，我们会跟主人说这个听起来真的不太对劲，是不是有可能刚刚有没有机会吃到什么东西？对，可是常常主人是不知道他吃到了，或主人不觉得他会吃到，那他就开始咳。我最近的一只就是一只心脏病小狗，心脏病会咳嗽嘛，对不对？听起来理所当然。可是它就是主人在切苹果的时候，苹果核掉到地上，然后那个小狗一马当先冲过去就吞下去了，然后就开始狂咳。那还有主人就是很有警觉，然后很知道很聪明，然后他就立刻带来，然后自己就说他刚刚好像把那个苹果吞下去了，那一照就是卡在最常卡的地方。那狗的表现就是很咳，很用力咳，然后很不舒服的样子。对，所以不小心噎到东西也是会造成咳嗽的。那这个事情就是你处理掉，这咳嗽就解除了，它就好了。所以原因爸囧，原因百款。那今天只是给大家知道有可能常见的，但你有可能会遇到不常见的，但是发现异常。今天吴医师已经以身表演了非常多狗狗跟猫猫咳嗽的样子，所以大家应该会有一点点，可惜我们办法录影，有一点点感觉。不是，我觉得吴医师惟妙惟肖，听声音应该也是听得太，这个可以有一点那个叫什么图像化在脑中了，所以大家可以参考一下，就是可以比较有那种画面，对宠物的病识感，可以知道这应该要带去看一下，不是正常的，或者是各种。有可能以为理所当然的事情，可能也不是理所当然。那就希望对大家有帮助。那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到这边啦，喜欢我们节目记得订阅。如果有任何问题，也欢迎到我们的粉丝专页及 IG 搜寻毛子英，在你收听的平台留下评价及留言。我们就下次再见喽，拜拜，拜拜，拜拜。